NCP 101 Hungry Bag 大嘴袋项目等级 Euclid 特殊种措施。 NCP 101目前储存于一个标准防火保险箱中，该保险箱被放置于 size19 的邻居二子地下室的一间标准设施大小的强化混凝土房间。上述房间外设置有标准双门气闸，内部具有适当的安全反应设备以及生物反应设备。只有三级人员被允许进入 SCP-101 的储藏间，二级或以下人员仅可于三级人员或常规指令许可时与 SCP-101 互动。 SCP-101 的气闸内被设定为每十分钟对其中的生物性或环境危害因子进行扫描，根据常规指令可于0600与2000时使用 SCP-101。 SCP-101 所在储藏间的7名门外应随时有2名二级人员站岗，换班时应无空档。描述 SCP-101 外形为一尺寸不定的背包或袋子，据观察开口大小从直径15公分到直径70公分不等，容器的深度不定，没有与直径相等的标准均值。 SCP-101 的主要特点为一深入其开口内的半人形的嘴，平均深度为31公分，并且无论容器外观深度为何均不超过两个标准差。口部由灰白色调、形状和大小均相等的32颗牙齿组成，皆为长度约10公分的门牙。尽管没有明确测量，但嘴里被观察到有不定长度的舌头，长度从50公分到 3.5 公尺不等。容器内的嘴湿软且易吸水，然而所有试图清除可能的液体的尝试都导致了仪器及人员的损失。当前的结论是 SCP-101 可能是一个来自超维度的大型实体的一部分。 SCP-101 的外部无法移动，然而容器内部的活动能够使覆盖 SCP-101 的外部产生轻微移动。据了解，由于容器及其中的物体的不正常的尺寸，该物体与维度外存在相互作用，如果那不是它的起源的话。 SCP-101 表现出多形态能力以及低度的感知力。文档上的照片显示，该项目于1979年在美国太平洋西北部的科斯科特山脉的一个偏远区域被发现。与 SCP-101 一起被发现的是一具腐烂的人类遗体，穿着风化的黑色套装，坐在一个风化的降落伞上，右臂间关节一下缺失，在剩余的骨头上有假定是由 SCP-101 造成的咬痕。对于死者身份的推测，研究人员得出结论，认为是一 DB Cooper 式人物，尸体为了隐瞒 SCP-101 的存在而被移除。在此之后， SCP-101 明显为了诱使对象当守生物容器而改变了外观和形状，这些外观包括钱包、熟食店餐盒、 Krispy Kreme 包装盒及糖果袋，外观与正常的容器无法分辨。博士提出，基于项目试图吸引对象的尝试， SCP-101 可能是半感知的。在的提议下， SCP-101 现在用于赛事做废物处理。SCP-101 尚未产生对异物的不良反应，包括但不限于纸制品、污水、厨余、金属、聚合物、油以及不可被任何目前已知生物摄入的其他产物。附录一：目前为止 SCP-101 并未表现出任何不合标准的行为，也未曾排放出任何未知超维度或异常物质。然而博士担心 SCP-101 未来可能会进行排放。附录二：在博士指导下进一步检验确定 SCP-101 非常适合处置其他 SCP 相关项目的危险废物和副产品。博士被注意到反对此措举，尽管如此 O5 批准了该方案的执行。以上就是 SCP-101。 简单来说， SCP-101 外观是一个袋子，在内部有一张大嘴，这张嘴能吞下所有东西。SCP-101 会变换外形，引诱人将手伸进里面。后来 SCP-101 被基金会用来处理废弃物。这期影片就到这边，如果喜欢这期影片，记得帮我喜欢，不喜欢的话就不喜欢吧。希望我做什么 SCP 或主题可以留言告诉我。就这样，拜拜。